家里大米小米都有吧，孩子必吃的六款粥，紫薯黑米粥润肠通便，小米红枣燕麦粥补气养血，八宝粥健脾养胃，绿豆百合粥清热解毒，糙米莲子粥润肠通便，菠菜山药蛋黄粥养肝明目。没有时间做的可以选择这款七日粥，营养又方便，